你现在做 AI 开发，如果还在走传统方式，其实会发现一件很现实的问题，哪怕只是想用 GPT 或者 Claude， 都要分别去不同平台注册账号申请 API 配置 key， 有时候还要处理网络环境和访问限制，整个流程其实是割裂的。尤其是对国内开发者来说，真正的难点往往不是不会用，而是用起来太麻烦。不同模型来自不同平台，接口规范不一样，风控策略不一样，有时候甚至只是环境问题，就可能导致调用不稳定或者无法使用。但现在其实已经有一种更简单的方式在解决这个问题，比如像 TokenWare 这样的统一 API 方案，本质上就是把 GPT、Claude 以及其他主流 AI 模型整合到一个入口里，你不再需要一个个平台去单独对接，也不需要分别维护多套 API 配置，而是通过一个 API 就可以直接调用不同模型能力，包括 GPT-4o、Llama、Gemini 等200家模型。同时它采用按量付费的方式，在不改变开发习惯的前提下，通过模型调度和统一路由优化，在很多场景下相比直接使用官方供应商API， 整体成本最高，可以节省约40%。更重要的是，这种方式把很多复杂问题都收起来了，比如账号注册接口、管理环境配置这些原本需要你逐个平台处理的事情，现在都被统一到 API 层去处理。开发者只需要专注在模型调用本身，而不是基础设施的复杂度，所以整体变化其实很明显。以前你是在对接平台，现在你是在调用能力。底层这些分散的接入问题，被像 TokenWare 这样的统一 API 层做了整合之后，开发流程会简单很多。如果用一句话总结，就是 AI 开发正在从多平台多接口重配置的方式，走向一个 API 统一调用所有模型的方式。而开发者真正需要关注的，已经变成如何更好地使用这些模型能力。后面我会继续做一些实际的调用演示和成本对比，让你更直观看到不同方式之间的差别和效果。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关注一下后面的内容。